为了解决空总开发问题，台北市长柯文哲晚间亲自到行政院拜会副院长张善政，双方会谈之后达成共识，未来空总土地会全区保留。而柯文哲也连带向行政院提起了国有地变更，以及过去捷运芦洲线和新庄线费用带电的争议。行政院表示会在了解之后想办法解决。你怎么知道是行政院？柯文哲晚间到行政院拜会副院长张善政，针对空总土地后续处理事宜交换意见，双方会面40分钟，取得初步共识，未来空总土地将全区保留。关于全区保留这一块呢，我们很高兴啊，这个台北市政府呢，对于这样的一个看法呢，他们也是乐见啊，所以他们也认为全区啊，把它保留下来。不要切割成这个小块小块来做不同的这个开发，那他们也乐见这样。除了谈空总，柯文哲还提到另外两个议题，包括要求中央换地盖社会住宅，还有捷运芦洲线、新庄线的款项争议。完全不知道讨论这个案子，也是到了现场他们就拿出来啊。副院长也就只是说，第一个我们当然是把过去的这些旧的资料，还有这个既定的公文这个部分，我们先弄清楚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往下做。那当然对于这个地方跟中央啊，可以在这样的一个态度下，大家互相来合作，互相来讨论啊，那我们都认为这是一个非常正面的一个发展。行政院承诺会在了解之后找出解决办法，强调整个会谈过程气氛融洽。柯市长夜会行政院来去匆匆。UDN TV 吴佳宏、王家宏台北报道。